那能下雪了吧？天上没有星星吧？但是我这里有，我现在这里满天星空，一场星空一场雪，你都可以看到了，所以你是不是可以嫁给我了？你终于说出来了是吧？可是你追我的时候你那么用心，你现在怎么这么敷衍呀、啊？石萌，我告诉你啊！ 我不同意，就算这个世界上的男人都死光了，我也不会嫁给你的。太敷衍了。又干什么？你的礼物在天台上。嗯。天台。 送个礼物就搞得奇奇怪怪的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快上来！你下来呀！想要礼物你就上来。哼哼，我是那种为了礼物会上去的人吗？礼物呢？先闭。啊。 先闭眼，不许睁开啊！嗯，走，慢点，小心，小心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慢，好，在这里，现在可以睁眼了。 刚才你在楼下说不想嫁给我了，是真的吗？那你现在是在跟我求婚吗？跟我来，方言。以前我不相信命中注定，就像我不相信星空和雪会同时出现一样。 但直到我遇见你，我开始相信，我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刻都是命中注定。我想和你一起看雪，一起遛鹅。你的每一个愿望，我都想去帮你实现。我们以后会一起变老。 周边的事物也都会一起发生改变，但我愿意像星星一样，永远陪着你，永远不变，方言。 用荒唐的借口，管他是非对错，天地上空气很稀薄。 Thank you.